本地目前最多人在等的 C segment SUV 终于来了。今天我们要看的新车就是全新的 Honda CR-V。没错，全新的 Honda CR-V 正式赶在2023结束之前正式发布。目前贩售的车型，大家应该都看了，就是网络上的一些资料了吧？总共4个车型嘛 ，S、E、V 以及 RS-E-HEV。就4个车型，3个汽油涡轮增压，1个2公升的汽油加增程式油电混合这样子的一个车型。那目前公布的售价只有 S、E、V 3个车型哦，售价分别是160千、170千以及182千。你会问说，咦 ，RS-E-HEV 的售价在哪里？原厂表示明年初在交车之前才会公布这辆 E-HEV 版的售价。其实我蛮好奇的，究竟是为什么？其实跟之前几个车型都这样子啦，先公布 SUV 嘛 ，RS-E-HEV 都是后来才补上去的，为什么我不知道。但是目前我们就只有这3个价格。那我也说了嘛，4个车型的动力系统的不同，主要第一点，前面3个都是大家非常熟悉的1.5公升涡轮增压引擎。只有我身边这辆 RS-E-HEV 的车型呢，采用的是2公升直列4缸的油电混合车型。它的油电混合车型呢，跟 City、跟 HR-V、跟 Civic 都是一样的，就是主要前段都是在靠电动马达，那引擎是做电力生产，那只有在高速的时候，引擎才进行这个动力辅助。动力数据的部分呢，如果是1.5公升的直列4缸涡轮增压汽油引擎，输出的马力193匹，扭力峰值243牛顿米，搭配的是 CVT 的变速箱，0到100加速3个车型都不同，大概都是9点多秒到10秒之间，那极速为每小时200公里。那我身边这辆 RS-E-HEV 的车型呢，采用的是2公升直列4缸自然进气汽油引擎，搭配油电混合的系统，最大马力 OK 有分引擎的最大马力148匹，引擎的扭力峰值190牛顿米。那电动马达呢，最大马力184匹，扭力就非常惊人了，为335牛顿米。因为这2者之间没有同时工作所以它们都是独立进行输出的。你可以看那个数据。马达的扭力峰值的转速是0到2000所以是低转的时候，这300多牛顿米是非常非常关键的起步加速。300多推一辆 C segment 的 SUV， 其实真的绰绰有余啦，这是电动的优势嘛。那0到100加速它也比较快，9秒可以完成，但是极速呢就少了一点，每小时187公里。就很多人说你前面跑很快，但是高速公路你跑不赢 Beza， 跑不赢 MyV 因为你的极速就只有187而已我有时觉得我们国内的神车真的好可怕。你看 Highway 跑多少？180、200耶，是不是好可怕？有没有记得为你的家人准备一台行车记录器呢？要买就买最好的，要有 4K 高画质，智能亮暗调节，还要有什么？连后镜头也要高清的。没错，我在说的就是切身买的 A810 行车记录器。这颗行车记录器具备以上我说的所有功能，包括 4K 高画质、HDR 智能亮暗调节，连后镜头也可以选配高清的而且现在它还可以选配一个项目，叫做所谓的 4G Hardwire Kit。什么是 4G Hardwire Kit 呢？就是说这颗镜头，你的车子跟你的手机都处在有网络的情况下，有可疑人士晃动碰了你的车子，它就可以把即时画面传送到你的手机，让你及时掌握你的车子的状况。而且还有另外一个很有趣的功能，就是如果你的车子停在停车场，然后你忘了你的车子停在哪里，打开即时监控一看，你可以透过镜头内的资讯，看一看究竟你的车停在靠近哪一根柱子、哪一个楼层，或者就可以更容易请保安来找到你的车子。所以这么好的功能怎么能错过呢？这么多的功能， 4K 高画质、HDR 亮暗调节、高清后镜头、4G Hardwire Kit， 不要再想了，马上就到70迈的 Shopee 或 Lazada Official Store 下单购买吧。
我身边这辆 eHave 目前没有价格，那展示出来的目前我们能拍的就只有这辆而已。那大改款 Honda CR-V 到底改了什么？首先第一点，我们看到的这就是造型的部分，它的整个面孔，无论是车头的造型、车尾的造型，都有大幅度的改变。我看到有人跟我留言说什么Volvo 的车尾 ，Sorento 的车头，你觉得有像吗？我乍看之下整个造型的面孔的打造，真的有像 Sorento 嘞，会吗？我觉得还蛮像 Sorento 的，就那种很硬派美式风格的那种造型，它有那个轮廓在。因为你要知道 ，CR-V 的一个主打市场其实是北美也是蛮大的。北美市场什么卖得好？Forester。2 CR-V 3 RAV4， 所以它这个美式的面孔在北美市场其实真的蛮吃香的。再来水箱护罩，你看它的内容物非常粗犷的造型，就很大气的感觉，然后线条有一点 Civic 上一代的 Civic 的感觉，是吗？然后下面的保杆也是有一点上一代 CR-V 的感觉，不过它整体的刻画比起上一代，这次可以说更加的成熟。更加的科技感，更加的前卫，也更加有侵略性。真的，它的外形我觉得真的是修饰的蛮好看的。这一次轮圈呢搭配有不同入门版17寸，中高配开始都是18寸的轮圈。那我记得没有错的话，入门中配应该都是单色调轮圈只有这个 RS eHave 用黑色的轮圈。那还有什么不同呢？我们看它几个车型配置S、E、V 跟 RS 车型有什么不同？我觉得最多人很在意的详细配置可以去我们的网站看，我们有详细把几个车型的不同都有列出来。但是我觉得最主要就是 E 这个车型跟 V 这个车型，为什么？因为其实大部分的配置都搭载到了 E 上面去，你要的什么很进阶的那种很高端的皮椅多媒体大的荧幕全部 E 都有搭载上去了。那 V 升级不少差不多1200012000到底升级什么？因为你从数据上面看来说 V 只升级了360环景显示，第一点。第二点就是那个尾管的 finishing， 第三点就都是一些很琐碎的东西，但其实有一个东西大家没有注意到，就是只有 V Spec 有全时四驱，但你知道它的四驱就是4个轮子有在运作了不一样的 standard， 我们不要拿来比较，太伤感情了 ，OK 第二点，很多人有在说价钱有些人说涨价了很多，有些人说其实没有涨太多。我个人的感觉，我预计说这辆车可能会是一个170、180千起跳。那实际上看起来好像还好，因为大家再回去看，其实2023在卖的 CR-V 最入门也是150多接近160了，所以目前来看说这个价钱真的也算还好而已耶。至于细节的功能呢，主要它有2个重点我想讲一下。第一个就是它有 wireless 的 Apple CarPlay， 但是 Android Auto 只有 wired 的，所以你的 wireless 就只有 Apple CarPlay。那第二点就是 Honda Sensing 现在是全车系标配，不管你买的是最入门还是最高配，全部都有完整的进阶式安全配备。你觉得这个车尾会像 Volvo 的 XC60 吗？其实我有点忘了 XC60 长什么样了，但是我必须得承认，这个车尾线条真的非常漂亮，细光条的打造，细节的刻画，很有2023的感觉很多人都说，有些车的车尾就看起来很阳春这个看起来就真的是好看很多，而且它的饱满跟它的整个刻画感层次明显有比上一代的 CR-V 好看太多。上一代像 Bulldog 这一代就真的是像欧洲车。下面排气管双边单出，来，这个是假的，只有单边单出是真的。OK， 我们打开它的后车厢 ，eHave 有360环景显示了空间其实蛮大的，因为我记得在一些亚洲市场的这个 CR-V，
它是可以做到5+2人座的。可是 Honda Malaysia 它就是为了要制造个 premium 感，所以它不一直以来 CR-V 它都不想做5+2。那5+2的话，你就去买 BRV 好像也没有卖了吧？所以现在好像没有什么太多选择哈。那空间是 OK 的，但是下面呢，打不开耶，就只有一个地方可以给你看打气机、补胎剂跟一些收纳格而已。然后就东西比我想象中的少哎，就 OK 它的挂钩左右，然后一些简单的收纳，然后就没有了。因为你知道我是 Forester 车主 ，Forester 就是后面超多挂钩的，然后你就很方便，你这边可以你打开来，你这边可以吊一包 data rate， 然后你上面还可以吊一些绳索之类的，这个就真的是很阳春了。然后 Forester 我真的是不自觉要比较一下 ，Forester 哈这边2个 click 你拉了，你后座椅背就倒嘛，可是这个我要怎么倒我的后座啊？我就比较没有，我要去到后座的椅子才可以倒它，我不能就是我要放东西嘛，我这边拉一下，啪啪，我的椅子就倒了，这个就变得没有这么方便。再来就是我的这个遮蔽帘这个东西，它如果要把它拿下来，如果要把这片东西拿下来，它其实也是没有一个地方可以很好收纳的。我看了一下，有吗？我看了一下也没有哎，没有地方可以放这个东西耶，所以变成就它的使用机能就还好，还好。坐上 CR-V 的后座，来椅背哈。首先第一点就是这里有个手把，看到吗？看得到吧？这里有个手把 ，OK， 你是可以调后座的倾斜角度跟做椅背倾倒的，所以就只有这个手把而已。你在后车厢竟然是没有一个东西可以做这件事的。然后倒了之后，其实也没有到全躺平，它有一个 gap 在那边哈，所以就跟我想象中的有一点不一样。因为我觉得第一点 ，Honda 是空间魔术师嘛，空间很大，那乘坐体验也非常的家用，又非常舒适，可是就感觉上还行啦。然后它的椅背据说后座有8段式的调整，就是你的倾斜可以做得很倾斜，你的直也可以做得很直。就这个直应该没有人会这么做了，太不舒服了，就是拿来放后箱的东西而已。就看大家自行调整。那中间靠手，是会竖着的哦，地板是全平的。重点是我们今天。我不知道吐槽，但是我们今天这辆是最高配的 EF 车型，价钱还没有出，但是大家预计售价可能要到190多千。来看一下材质哈，旁边你的 armrest 的地方是皮革，没有错，有一层皮革。其他的呢，从上到下全部都是硬质塑料。我其实有一点点。就你前面哦，你 armrest 前面哦也是硬质塑料哦，还蛮意外的。不过 EF 有一个好处是什么？你看有 ambient light 有 ambient light 就够了。它的最后一个隐藏功能呢，就是前后可以滑移。这个功能很明显啦，就是原本预设要给你放第3排的嘛，可是它没有第3排，所以你就当做拿来增加你的后车厢收纳空间啊。这点就赢了 Forester 了。OK。好，我们坐上它的驾驶舱。OK， 我看到了什么？我看到了非常类似于 Civic 的面孔。前面的 dashboard design、冷气空调、荧幕到驾驶盘以及仪表的设计，都跟 Civic 几乎是完全相同的设计了，非常非常熟悉的面孔。只有什么？只有驾驶仪表是全数位的，因为我记得那时可是我只看到的是 Civic 的 V Spec 啦，它是半数位的嘛，那今天它是全数位的了，所以整体的显示，你就觉得比较像2023年这样的感觉啊，全数位的显示。但是你这种全数位显示，也不像是那种 Ford 之前我们看过那种动画的显示那种非常夸张。我觉得啦，目前业内的指标啦。
那个顶配啦，也就只有 Ford 而已啦，其他就真的是这个才是正常的 ，OK，Ford 是过分的。这个荧幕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哈，如果你的Android Auto、Apple CarPlay 只有 Apple CarPlay 是 wireless，Android Auto 是 wired 的功能，然后因为有这个 eHealth Hybrid， 所以它有这个 Power Flow 的显示，就是能源流向的显示。再来，我们往下看，这个蜂巢的设计是非常漂亮的，这个蜂巢设计真的很漂亮。那这个有人说这个 stick 哈，就是送风的方向啦，其实转了之后没有很明确的调整啊，这个我不知道，我不是 Honda 车主嘛，车主跟我说的啦。然后其他的材质运用啊，前面就真的是好了很多，有 soft touch， 有皮革，整体真的是前座感觉起来就质感好很多，而且这种白色的 LED 你看了就真的是赏心悦目，在冷气旋钮旁边是不是？然后有无线充电座，有大收纳格，有 USB， 有 Type C， 有电源插槽，有 CVT， 这个小鸟棒的排挡杆，对，很多人说这个很优秀啊，我们讲很优秀，就是感觉有点脆弱的感觉。驾驶模式可以切换 Sport、Normal、Eco， 然后电子手刹车、自动驻车、置杯架、收纳格，以及一个非常大的收纳格。车钥匙有在哦，还有卡片式的，所以整体的这个内装，我觉得它有做到 premium feel 的感觉。前座真的有 premium feel 的感觉。你看，有电动驾驶座、电动副座，还有记忆装置，这些都整体的感觉都不错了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它有 Bose 的音响系统啊，这个就值钱了。很多人看到 Bose 的音响系统哈，就说这应该200千吧，结果没有，现在价钱不知道了，可能190多，接近200吧。你猜价钱究竟要卖多少呢 ？RS-EF 没有价钱哦，今天我们没有 EF 的价钱，我们就只有 SEV 的价钱。那你猜是多少钱呢？欢迎留言给我们知道，别忘 subscribe 我们圈了，下期再见，拜。